行进间大型车辆爆胎。 车道上轰天巨响，不过像这样的大轮胎在室内爆炸的话，单颗轮胎重达上百公斤，照样炸飞。就连卸下车胎放进笼子里充气，瞬间爆破威力伤人于无形。不过车辆爆胎并不是没来由，有时候在充气就有可能揪出破绽关键。第一种这是最传统的，这个也是传统型的，可以看棒是。 边打气的你可以走开。车胎充气最好像这样同步透过胎压表监控，但好的车胎之所以黑化变成恐怖车胎，转折就在这里。如果再继续行驶，就很容易爆裂了。为什么？是为什么？这里有受伤的。 各种车胎上的 NG 样态都有可能进一步造成爆胎事故。不过，聚焦与灌爆车胎有关联的胎压这回事，一般轿车胎压30到40 psi 标示在驾驶座旁，对比卡车、砂石车或游览车等大型车胎压动辄100 psi 起跳，标准数值会直接加注在车胎上。会掉就危险了啊！同样的，小型车辆打气也会让胎压器派上用场，监测数值。不过，看不见的胎压最忌讳用这一招来解释。它胎压打太饱了，有的甚至已经达到超过1倍。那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他们就是用肉眼观察，他觉得说，我轮胎扁扁的，我是不是要把它充气充到整个膨胀？就像是人体脚踝的车胎，让车辆行进得以前进，脚踝都会扭伤了，更何况是车辆轮胎也会有质变的状态。没有什么是安全的啦，只不过说使用者要经常做检查。在立新闻台中彰化综合报道。